叩求老母助祷文。万灵真宰的老母呢？您赐予的平安孩儿们知足，您赐予的福分孩儿们受享，您赐予的考验孩儿们坚强，一切的罪过错孩儿们承担，叩求老母慈怜悲悯，叩求老母开恩宽赦，让全球疫情平息，使得病者痊愈，让芸芸苍生心灵安详，一切一切仰仗您的恩赐，全凭您为依靠，一贯弟子们团结合作，真修真办真心付出，宣传大道广布福音，度己度人永不停息，以报天恩于万一。